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频道。那首先先感谢大家观看以及订阅我的频道。那最近的话，几乎所有的撞球赛事，通通都是因为这个肺炎的疫情的影响哦，大概都是延后，要不然就是取消哦。那中国这边的比赛的话，也大部分通通都没看到。现在目前好像只剩下这个中式黑八的比赛哦，但是这个在台湾来讲的话，还是比较不普遍哦，比较少人在看。好，那之后的比赛的话，目前都是因为有一些版权上的，就是大部分的 YouTube 上面的话会抓版权哦，所以我大概只能放一些像是中国大陆那边的比赛哦，那就只能等之后疫情趋缓，然后中国大陆那边有比赛之后，我才能做这个录影上传的动作哦。那当然是不是只有我这个 YouTuber 在这样做而已哦，但还有其他 YouTuber 也有在这样做。那我在那个频道上面其实都有跟大家稍微介绍了。好，那其实今天的主要目的呢，其实是要做球杆的收藏分享哦。那我自己并不算是一个顶级的收藏家啦，但是在某个层面上，可能球杆比一般人还要再多一点。那最近的话，就想要做一系列的这个球杆的这个收藏的影片分享哦。那首先呢，大家看到我手上目前这一支的话呢，这支是这个 Lucky，日本的一个制杆师 Lucky 的球杆哦。那这支球杆的话呢，其实它相当漂亮哦。这支的有个名字叫做 Nature， 就是自然哦。为什么会叫做自然呢？大家可以看之后我放在下面的小影片哦。它有做了一些这个海豚的镶嵌，海豚样式的镶嵌哦。那这样整只球杆就像是海豚在海里面游泳的那个样子哦。所以它 Lucky 是给它取名叫做 Nature， 就是自然的意思哦。好，那说明一下这支球杆，这支球杆是编号的话是161多开头哦。那这支球杆的话呢，有一个比较特殊的渊源哦，是这支是这个拉提斯呢制作给这个邪神张荣麟的杆子哦。那我是从张荣麟那边借由朋友的关系，然后是去购得的哦。好，那其实这支的话，等一下拍这个近照给大家看哦，因为其实相当漂亮。然后呢，它配上了2支的前节，它前节的这个饰环呢，就是这个装饰环也是有这个海豚的 logo 啊，在这边也是有一个海豚的 logo， 其实相当漂亮哦。那其实这支球杆打起来的话呢，我个人认为其实是算是相当好打哦。虽然说其实我打不太出球杆的好坏了，就是说因为每个人感觉都不太一样嘛，所以每个人打出来的球感都不太一样，所以没有一个绝对值哦。那这支球杆其实是相当的漂亮。那这支球杆的售价呢？这支球杆的售价的话，应该说我的购买价啦，我的购买价的话就不方便跟大家透露了。但是全新的价格，假设你想要跟这个 Lucky 赏定这个 Nature 的话，我自己有询问过，这个全新的价格大概是在40到50万台币不等哦。全新的价格啦，就是定制的价格。那拿到杆子可能是需要大概1到2年左右的时间哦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些近照吧。好，那这支球杆的话，我们大家可以看到它这个镶嵌的部分非常的细致哦，而且中间有一个海豚在游泳，跳跃的海豚哦，大家可以看到。它这支的杆子的手工的工艺也真的是非常的细致哦，它这些细的镶嵌非常非常的完美。OK， 有没有看到这个海豚跳跃的这个镶嵌哦？ OK， 那这边的话，这个就是前节的哦。
那前节它也有这个海豚跳跃的镶嵌哦，很漂亮，像是这个海豚从海面上跳出来的这种感觉哦。OK， 好，稍微看一下前面哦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有这个海豚的镶嵌，相当的漂亮哦。而且它这个镶嵌的那个细非常的尖哦。这个是虎纹枫木叉黑檀，然后这里也是这个海豚跳跃的影像，从海里面跳起来的这个影像，相当漂亮。OK， 就是这整只球杆，它重量大概是在19.5附近。那这只呢是收藏杆啊，所以其实几乎没什么拿来打。OK。最近好像在这个几天之后，有这个邪神对上这个菲律宾的 Raga 吗？是吗？Anthony Raga 吗？好像是，大概在3天2天左右之后就会开打了。那大家也可以关注一下这个 FB 哦，因为现在就是用 FB 在直播。好，那。对，最近还有一个新的频道，那大家其实可以去订阅，就是这个秉义跟秉忠还有秉汉他们这3兄弟的这个新的频道。那大家如果想要搜寻的话，我会把链接放在下面啊，就是说明里面，大家可以去订阅哦。那它这个叫做 Ko Brothers， 就是你就搜寻 CKO， 然后 Brothers Pool 就会出现哦。那最近他们好像也在做一系列的教学的影片，那大家可以上去看看他这个教学哦。觉得有球王来教的话，感受应该会更为深刻才是哦。OK， 好，那之后的话就会泼第2支球杆了，这是第1支球杆 Lucky。那我第2支准备泼的球杆是这个大支的 Southwest， 那就等一下到时候再来拍吧。好，谢谢大家观赏喽。